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顶哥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些实用的亚马逊的选品方法。今天晚上主要讲这个如何去注册一个引刀，如何去用引刀使用这个25万关键词的采集外挂啊。那么大家首先要去浏览器去输入这个引刀，去下载一个引刀啊。刚才录视频主要是没声音，我又得重新来过，因为虚拟机它会。你们可以搜索这个引刀啊，搜索这个，因为它和某些敏感词是同名的，它会出来的。首先，大家根据自己的电脑，你要下载 Mac 版本或者是 Windows 版本。我是 Windows 版本，那我就下载 Windows 版本的啊，64位的。这个地方我就不去过多的介绍了，你们下载了安装，安装好了以后，要做一个动作，就是去注册这么一个账号啊，它会提示你界面的。注册完了以后，登录进去，点我开发的，就是我会给你们发那个两条链接，你们把两条链接复制到浏览器里面，点那个输入你们的引刀账号，点击领取就可以了。然后的话，点完了以后怎么使用啊？就是说点完了以后，你看我会给你们两条这样的数据，那么你们要点这个。和这个界面没有关系啊，这是我开的一个啊。对了，忘记告诉你们了，在这个谷歌浏览器里面一定要去把那个引刀的那个插件，它是要打开的。等把这个采集完了，我来跟你们讲。如果你没有去打开那个插件，它是无法去运行这个程序的。就是我这里不去演示采集了啊，因为之前的视频是有过的。这个地方你要输入你的在 AMZ123这个网站注册一个账户啊，账户名、密码输入进去以后，它就会点确定，它会给你开始自动采集。我先关掉了。刚才忽略了一个问题是什么？是在这个地方你注册了以后有个工具，工具这个地方你要看一下。你要看一下这个自动化插件，谷歌浏览器这边是不是重新安装？如果是的话，恭喜你，你是可以正常使用的。那么它的表现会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个更多工具，扩展程序里面，如果这个地方是打开的没有问题，那么恭喜你，你的采集程序是可以用的啊。还有一点就是，它采集完的时候，它会在桌面自动生成一个这样的数据，就是说这样的数据啊。它是这样的，它其实是有4列的，我是把 B、C、D 3列它是什么排名删掉了，因为对我来说没有用，我只是用这个关键词导入到我想要的这个用软件来，我给你们演示一下，它下载回来的数据去了哪里了？它在桌面上。那么我还是启动这个程序啊，启动这个程序以后，它会给我做一个什么样的动作？它会把我采集的关键词导入到这个 ERP 里面。通过 ERP 的抓取入库以后，它会直观的变成了这个数据，就是说，哎，它是什么国家的，它是什么什么的，对吧？它会出来很直观的数据。大家可以耐心的等待的观看一下。我给大家讲这个演示它是配套的，因为对我来说它是配套的，但是对你们来说，可能你只需要把这个25万的关键词全部采集回来，你怎么用是你的事儿。但我要演示给你的说，我采集的这个采集外挂和这个关键词添加外挂，它是配套的。你们如果想用的话，这个是有偿的啊，因为这也是我自己花钱买的，但是我可以给你们试用，你们觉得好，给我个辛苦钱。我是那句话。我不是以卖这个为主，但是我去写代码也好干什么，我很辛苦，我是需要付出时间的。你该给我一定的辛苦钱，因为后续的维护什么都是我。我这个人话也就说的这么直白，我可以让你免费去用，对吧？你用用你感觉好，你给个打赏辛苦钱，用的不好，那我把这个账号去删除，对吧？希望对你有帮助。也希望加了我微信的朋友，你看你们在咨询我，我也跟你们讲的很明白，对吧？这个东西知识付费，但是我不是以这个为主，希望你们能理解。有的朋友他们打赏了以后，我也是手把手的远程啊，我希望能看到我视频的人，他是能够明白的，他能够明白这个工具的强大。我今天的话也给一个朋友去安装了一套。
美国站点的，他自己去体会到了，这完全不用手了，完全是自动化了。大家稍等几分钟啊，我是用的这个10个词的版本，也是给这个我的一些朋友或者同学们来介绍啊。我不是以卖这个为生，你们想用我可以免费给你们开账号，给你外挂让你用，你觉得好给个辛苦钱，你觉得不好告诉我一声，我把账号删除，就这么简单，对吧？希望这个东西能帮助到你们学习了悬屏的理论以后和这个实践起来，你们会真的，你筛选出来的全部是精准数据。而不需要你，因为黑雷姆 2GS 我是用过的，你还是很盲目的去选，听明白什么意思吧？照样都是爬虫技术。还是那句话，能看得懂的自然懂，看不懂的我也不会去说什么。希望你们别拍砖，因为在我的这个选品标准里，我是不需要已注册的商品的，所以说就会把它干掉。我也不需要全球卖家，我只盯着中国卖家，因为我是做跟卖的，所以说，对吧？他是按照我的要求做到了这2点，因为我这个是设置的通用版本，一般有些小伙伴他们会根据自己的需求来去让我去给他设置参数的。好了，这个视频我就录制到这里了，不管有没有声音，我要结束了。如果想申请试用的啊，要备注。